夏天流淌着生命的赤诚，草木繁密，鲜花怒放，伴随着躁动的青春，微风吹拂过后，这份热烈的夏意也被卷动着向科大的校园蔓延。夏的序章在悠扬的集结号中吹响，障碍场上的尘土，暴雨下的奔跑，靶场上的集结，队列场上的正步，台球往前的扣杀，沿着阳光、雨露和风沙绘制的地图，那些坚定的面容，淋漓湿透的秀服，逐渐隐没在正午的阳光下。夏的华章在橘子味的汽水中沸腾，让忙碌的学术之旅充满清凉的甜意。实验室里到处闪耀着求知的点点星光，有所热爱并为之保持热情，全力以赴追逐理想的喜悦，活出上下班的热烈和丰盈。夏的终章亦是收获的前刻，在万里赴戎机之前，与同窗来张合影，与校园再次拥抱，不论走多远，记忆里都会重现这场告别。每一次刻苦都在夏天叙述，每一份收获都在夏天储藏。宇宙苍穹，大漠海洋，这个夏天在国防科大一起远赴心中理想。